大家好啊，我是 Lawrence。 今天这个 video 是来学我在拜二所学到的知识啊。然后那天是一个叫 Night Meeting 的，然后我做了一个小小 course 可以学的，是2分钟而已，是算是我一个突破啊。然后是有在就是在讲我怎样在 close 一档 case 啊，有什么帮助到我啊，有学到什么东西啊，还有像就是一些感激的话。然后这个不是今天 main topic 啊， main topic 是在讲关于一个叫21岁的 Maisy 的小妹妹，她做她的 story sharing 哦，这个是她真人真事经过的东西啦。就是她家里是一个不错的，因为读了以上位学校都应该是挺不错的。然后她是讲到关于她妈妈过世的事情，她妈妈是因为 cancer 然后过世，导致到家里的经济情况就跌得很惨哦，她读书也读不起。然后还21，他那时候还小诶，就是去这边兼职那边兼职，一个人打几份工这样子。怎么说？就是导致到他本来的生活的情况是很不错的，变到很惨去咯。可是讲真的，这个小妹妹是有让我们佩服的，就是我觉得她是很成熟啊，真的。她不会，她自己会去为了家里而着想，就是自己去跟家人讲不要读书啊，因为他们也知道家里的情况一定是不好的经济情况，所以再读书下去是一个很大的负担啊。然后也很懂事哦，然后就不会很像怎么说就什么都要要求吧，就会自己去完成哦。然后过后他就是有经过很多人这一行，然后改变到他现在的生活，因为他自己现在是一个21岁的小妹妹而已，他就是一个 team leader， 这个连我自己都做不到啊，讲真的。所以我觉得是真的很懂事很成熟，然后他也是算是这个怎么说，就是所谓的我们的真人版的 John Story 了啦。他就是那个真正的那个 John， 因为他经历的东西跟 John Story 真的是大同小异的。然后是这个呢就很值得我们学习，因为他没有轻易的放弃，也在知道应该要做，就在对的时间做对的事情，就不会无理取闹。然后宁愿在那边抱怨，怎么说，就宁愿去努力都不会在那边抱怨咯。然后那天的 speech 真的很感动一下，你可以看得出他已经在哽咽，但是他都硬硬讲下去，他不会很像讲不出这样子，就很大胆的去做之后这个 sharing 啊。So,是真心佩服这个小妹妹啦，这个就是今天我要做的 sharing。Thank you.